迈入第五年的新华年会大街，一月三日的新华老街闹热展开，现场闹热滚滚，客满采买年会的民众，买去一年比一年较旺。台南市长赖清德、副市长颜顺泽、警法局分局长以及地方人士共同出席开幕的记者会。赖市长今仔日大力向全国民众推荐新华年会大街的特色甲美食，欢迎全国民众来台南佚佗、采买年会。3、2、1，请揭幕，好礼迎宾，富贵吉祥，齐天信瑞。民安热情，掌声鼓励，谢谢。今年呢，相对以往吼，相对以往有无同款的所在啦？啊，第一个无同款的所在，就是讲咱这个年货大街有经过分类啦，因为以前吼观光客多。消费者多，你若无分类吼，伊要买南北货，结果互客对小吃遐去吼。伊要来食小吃，结果互客去伴手礼遐吼，安尼无啥方便。啊，所以咱今年有分类吼，南北货呢17大，吼啊年货吼33大，啊伴手礼嘛拄好33大，小吃美食63大，吼啊甲分开安尼就对啦吼。啊，大家要来吃，你要去倒位，咱咧较好找。那么第二呢，咱有若参观光结合做伙，吼、哦，咱即摆咱地方吼、哦、有若发展观光，看是要2天1夜，也是1天1夜，参来年货大街逛街买东西结合在一起，啊、哦，即嘛咱第二今年第二项特色。那么第三项特色呢，咱是参啊、台湾大哥大合作，网络市集某商店安尼就对。你人来到新华老街买，会使哩？你买单伫网络下订单吼，啊店家会当甲你寄到恁家，安尼嘛会使就对啦，吼，安尼嘛会使，吼，啊，我想这拢是一项一项的进步啦，吼，啊，我伫咧遮足感谢大家支持。赖市长宣传年会大街的同时，嘛提起市府已经进行全台南今年的防疫工作，除了爱自清厝内的积水容器，嘛爱消灭尘螨，希望市民甲市府做伙合作进行防疫工作。那开始有病例出生的出产生的时阵，迄、那个蚊啊吼，咱都爱甲拍死。啊，看是用蚊啊水也好吼。电蚊拍也好，各种的手段也好，非伫厝内一定爱无蚊啊啦，厝内一定爱无蚊啊，安尼才会安全。因为根据去年的统计，2000几个患者内底，超过一半以上伫厝内去有蚊啊叮着，才着天狗这个。吼、哦、啊，年纪大，尤其是慢性病，若着着了后，容易吼影响生命。哦、所以我第一只第一项代志，就甲大家拜托。哦，去年较严重，啊，咱今年改拼一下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改拼一下哦，好不好？好，市长拜托一下哦，好，市长拜托一下吼、哦。为了咱的健康，咱来拜托一下哦。啊，第二项吼、哦，看到安尼，才一个人才欢喜着。啊，南面吼，我会第一只来分红包啦，吼、哦，我分红包，好唔好？好，啊，用红包来祝福大家啦。哦，啊，身体健康。哦啊！事业成功，生意兴旺，家庭美满幸福，大家高年吼，金高年，行大运啦！吼、哦，多谢大家，拜拜，多谢，好、哦，多谢。谢谢。市府结合新华在地本身的文化、地理环境、人文景色，发展观光特色，带动当地的发展。为着要方便民众采买，今年特别区分为伴手礼甲南北货的专区，分为南北货、美食。伴手礼、甲年节百货等4大类，予游客感受无同款的年味。